大厂男孩的有声语录，三兄弟。你有什么看法？对不起，不行。你这懒惰，懒惰。我现在要抓几个幸运的练习生跟我一起跳舞。我期待着我与屏幕前的你那所有的毁灭。再一个练习生，中年人。峰哥，山不山水转，江湖再见啊！江湖再见。我有把手牵牵，我不吃，放我保管。啊不要不要，放眼里都没有了。我是香料味。什么？我是香料味。堂堂正正的男子汉，顶天立地的你杨哥能怕这个？可笑，幼稚，知道幼稚。哼，一点都不害怕，告诉你们。我太难了。抖音。